山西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！我已经到了山西了。昨天就路过了河北，本来说去吃那个驴肉火烧的，结果我一直开，开着就开始翻一座山。好，我预感着山翻过去就到山西了，结果翻过来就真的到了山西了，驴肉火烧也没吃上。昨天停车的地方是一个叫界都的服务区，这边的环境挺好的，非常安静。这里就是那个派出所。昨天晚上在这里有一个阿姨，她在这里看门嘛，在她家吃的饭，吃的面条子。我在这个地方洗了衣服。有人问这个床车方不方便？其实也蛮方便的，就在有水的地方洗衣服，把水加满。就是这个服务区，这阿姨在这里做了12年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她这里有多不方便。她用的水是在这个地方，她住在这里，然后厕所就在那个里面。12年她都是从这里抬水抬到她住的地方去用的，上厕所都是在那边上的。有时候想一想，真的有那么不方便吧？习惯了就好了吧？给你们看一下它那个接水的地方有多奇葩。它接水是在一个地井底边接了一根管子出来，从这里接了水抬到那边去。12年都是如此，所以方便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就是习惯了就还好了。因为我自己本身就玩了床车、房车，然后现在又变成床车了。其实我觉得还好吧，就床车也没有想象的不方便，房车也没有想象的那么方便。我的衣服还在滴水，等它水滴一下就差不多可以出发了。这边蚊子可多，我天哎，这个蚊子，妈呀，这不行呀，挂在这儿。哎呦，走了，它那个蚊子它又不咬人，但是呢就很那个，飞得很烦。阿姨再见。好，再见。好的。哇，果然进了山西太舒服了，晚上睡觉的话都得盖上被子。但是它白天有点热，晚上很凉快。夏天的山西还是青山绿水的。服务区的那个阿姨说，到了冬天这边的山全部都树叶全掉了，这边的路特别好，还没有走过什么烂路。我之前20年去西藏的时候走的是312的路不太好走，这边的路特别好。今天从晋中往太原方向走，大概200多公里吧，反正走到哪里算哪里嘛，也没有说明确的目的要到哪里。现在这条路叫滨渝线，建都村了，到建都。昨天的那个地方叫界都。我跟你们说，这边太舒服了，太阳一下山差不多就只有20来度了，然后到了凌晨就只有10几度。哇，这10几度对于炎炎夏日来说，那不就是天堂吗？太舒服了，太酷了吧！寿阳人民欢迎您，这边到了寿阳，昨天的地方叫西阳。哦哟，这个风景还挺好的嘛，这个风景。休息一下，我把这个椅子放下来了，我就可以坐在这里面了。这个是开始买的凉皮，还没吃完呢。这边在这个树荫底下好凉快的，但是在太阳底下就特别热。我发现到了这边之后，特别喜欢去小树林里面，因为它这个树荫底下很凉快，特别凉快。我在这边小树林里面休息了一下。下午大概5、6点钟的话就能到平遥了。太热了，太阳出来就开热，天太热了，热得我的手机都拍不了视频了，就是拍一下它就发烫关机。是不是这边的水比较少？我看好多公厕都是那种旱厕。请注意，
终点附近有违停抓拍，请规范停车。这里停车，大车30，中车20，小车10块。我的小车10块，然后如果过夜的话就是20块。休息一会儿去逛古城，去里面吃东西，应该是有小吃的吧？去看看夜景。如果不累的话，明天再去逛一逛。这个古城的门票是100块，是通票，就是可以去看所有的景点。但是我不想去景点，我就进去古城里面逛一逛就行了。我的眼镜坏了，看这个跟这个都已经不一般高了，这个都掉下来了。松曲村，转到了他们这边的一个村子里面来。他们这边的房子只有1层，每一家都有一个院子，然后有一个门头。这里有一个在卖东西，不知道在卖啥，我去看一看。这个是什么呀？羊皮吗？多少钱一个？6块。我也要一个。我过来路过这里，我看看你们的房子这边的那个。不是，就旅游嘛，路过这。对。那你们的房子跟我们那边不一样。你们家是在这里吗？可以参观一下你们家吗？窑洞是什么样子的？这边就是。哇，这里面巨凉快。这是他们的院子，大院儿。你好，我来看看你们的房子。哇，我天啊，这里面巨凉快，太凉快了吧！我买的那个，这个是面。一样，对，你爬几个节，没事。这就是窑洞，是吧？黑快吃电上。哇，这里面好凉快，夏天都凉快的了。南北的差距就是这个，这个窑洞夏天就是它再热的时候也是这么凉快。真的好凉快！还有燕子。到了夏天、冬天的时候，它燕子就来我们这儿避。到了冬天，它们就回了你们那边了。回南方了。回南方。它会在里面生蛋吗？上蛋上才这些小燕子，它就生一次带上小孩就走了。是这样的。7、8月份的时候，他就带他出去学本事了嘛。学会了以后，他就带他走了嘛。小米也是买的吧？你们种不出来？不买，小米我们是地里边种的。你看吧，咱讲，小米比大米的营养高。大米没有营养，你们基本上是吃菜。我们也就吃大米，干活的人他要多吃的饭。这里面放什么东西了吗？那就是那豆豆米上的乱七八糟。他有时候放绿豆，他放绿豆，马上掉啊。有时候人们他们拿那个放点绿豆，放点冰糖，放那个，放凉以后，解渴嘛。对。好好。我感觉有那种碱的味道。对，这都碱了，就是上大了，对，就是上面，对，就是上面。碱，不知道你们吃的不是也是克。解毒。碱的对碱的。身上对身体。我们碱的话，就基本上做东西的时候。这里面是住一家人还是几家人？就是这一个院子，就是你们一家人。那像都住一样，那像住，这像是不好的吧？它结的这个墙壁就是一家挨一家。结出去是一家子。那你们基本上种农作物都种啥？玉米。就只种一季玉米。对。玉米种完了就不种了。没有，就是一季。麦子也种不了。不能种。
看收成小。那玉米种了拿来卖啊？你们卖是吃啊？卖不能吃，我们这儿玉米产量很高，玉米产量高。我产2000一斤。哦，你看完全是2个温度。就外面可热。这个哦，这个就是炕。喂，它这就是大西北，舒服。咦，这小孩儿，哎呦，是不是每家每户都有一个这种小孩的画呀？以前这小孩太漂亮了。这缝纫机，脚踩的缝纫机，这老古董了。哦，你看这个就是每家都有一个院儿，自己院儿里还可以种一点辣椒、西红柿、葡萄、无花果、四季豆、生菜、茄子，这种是辣椒苗。哇，真的好凉快，坐在这里还有点冷。还有冷。对，还有点冷。那边就是窑洞老房子了，这边就是新建的房，新建的基本上都贴上瓷砖了，以前建的就是那种土砖吧，那种应该是土砖。好了，撤了，往太原方向走了。哇，他那房子真凉快。